在不少人的心中，日系车有着低故障率的优点，所以它可以在市场上长久的存在。有一个品牌进入中国市场已经有14年之久，一直以来它的声誉都是极好的，基本上没有被人喷过。但是现在它的处境很尴尬，还面临着退市的危险。这到底是哪一个品牌呢？这个品牌就是斯巴鲁。很多人觉得这个汽车品牌是具有传奇色彩的，其实在中国市场上留下的声誉都是极好的，人们也认为这个品牌下的车质量都是挺可靠的，出现事故的概率也是非常低的。那么到底它的问题出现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从它旗下的一款车作为一个例子来解析。斯巴鲁旗下的斯巴鲁森林人是非常有代表性的一款车了。这款车的外观棱角很分明，车身色彩的丰富让人们看到了些许精悍的风格。总之，如果你是一位爱好野外的狂野风格爱好者，那么你一定会对这款车感兴趣。内饰上以精致和豪华出名，用料讲究，而且做工精细，是不可多得的良品。大尺寸的中控屏带给人们方便的时候，也带给人们科技时尚感。就动力来说，这款车搭配的2.5升发动机绝对是动力满满。可是即使是这样的一款车，现在也面临着一个尴尬的销售量。探究处在如今尴尬地步的原因，人们不难发现，最近一段时间来，斯巴鲁的市场分割的减少，它的经销商数量在持续的下滑。人们就算是出于品牌信任和质量考虑后购买了这款车，也必定会为这款车以后的售后服务感到担忧，所以人们并不愿意冒这个风险。实在的说，现在汽车市场竞争激烈，质量可靠的品牌也比比皆是，人们有太多的选择。至于斯巴鲁在中国市场上如何的发展，我们还需要拭目以待。